虽然台风逐渐远离台湾本岛，不过暴风圈大约在今天下午2点多是碰触到了离岛金门，当地下起了豪大雨，许多道路出现积淹水的情形。从画面中可以看到，这人孔盖的黄泥水不断的冒出来，整条路面成了小河，部分的路树也被强风吹倒。相关单位是紧急出动怪手来支援。气象局已经针对金门地区发出豪雨特报，预估24小时雨量将会达到80到150毫米。金门县政府则是加强防台准备。